呢就不太好，所以接下来我要做的表情包呢还是比较有包袱一点的表情包。我觉得这句话是说给我的。啊，接下来都是非常的非常的 peace 的表情了。我帮你拿麦来。第一个表情，肖战收到了我们的白桃树梅珍果粒，好惊喜啊。哇，这么惊喜，我要为他点个赞。这么多人都看到我为他点赞，我有一点点的小害羞，但我又是一个很酷的男孩，所以尝到这么好喝的榛果粒，味道应该很棒啊。OK， 这个算还 OK 吧？这个表情包，你需要有删除的吗？我回去看看回放吧啊，反正都拍下来了，帅不帅？哎，而且我觉得你刚才白桃树梅珍果粒，好惊喜啊！哇，这么惊喜，我要为他点个赞。很多人都看到我给他点赞，我有一点点的小害羞，但我又是一个很酷的男孩，所以尝到这么好喝的榛果粒，味道应该很棒啊。好 OK， 这个算还 OK 吧？这些表情包你需要有删除的吗？我回去看看回放吧啊，反正都拍下来了。